台南市慰安妇人权平等促进协会每年8月14国际慰安妇纪念日，拢会伫台南市慰安妇的东上头前举办追思会。上午出席的包括该协会理事长童晓云、立委谢龙介以及前总统马英九，嘛连续6档来出席。马英九表示，慰安妇的东上是6档前由着当时国民党市党部主委谢龙介所设。第一则有中英文、日语加韩语的介绍，其中英文的部分是由着马英九来翻译，但后来因为东山被拍卖，慰安妇的东上土地使用权限只到今年的6月底，因此上午的追思会可能是最后一届。对此，前总统马英九加立委谢龙介，嘛希望市府会用个另外找所在来安置。我们呼吁台南市黄伟哲市长能够帮忙，让这个台湾唯一的慰安妇铜像能够找到适合长久的安置地点，让台南市民来自各地追思纪念。如果台南不能有的话，只好迁到别的县市。一旦迁到别的县市，大家都知道台南市不欢迎慰安妇，大家说对不对？我们不希望台南留下这个名称。很多的伤痛，大家不愿意公开站出来讲，但是总不至于让阿嬷连一个安身之地都没有。各位可以看到，我们周围有日据时代留下来的10个景点，政府花了几十亿、上百亿的去维修，但是难道真的给阿嬷一个容身之地都没有吗？我们在这里还特别今天向黄伟哲市长请命，希望能够找一个小公园，让慰安妇阿嬷不要流落他乡。上午出席的除了前总统马英九、立委谢龙介，还有议员林彦竹、柯志春、蔡宗豪、加罗坤福等这位议员代表，以及慰安妇东上的创作者林坤明，加着电影《主战场》的导演等侪人出席。整个追思会对一开始的默哀到最后的献花，整个过程庄严而个隆重。台南新闻引根采访报道。